们现在往市区一点走，我们现在人是已经来到了罗东市区，也就是这个罗东夜市的附近。可以看到，其实这个现场我们这个雨势算是比较缓和一点的，但是风还在持续增强当中。不过呢，现在其实就算是这个风力或是这个雨势呢，都不算太大。今天呢，其实跟昨天也差不多，就是这个雨势还有这个风力，他们是一直忽大忽小的。那么可以看到呢，有时候刚刚大概十分钟前就有一个大暴雨出现了，但是呢，其实我们可以看到现在其实呢雨势直接停了下来。不过呢，其实这个也只是现在而已，因为可能稍后这个雨势还会再继续加强。不过呢，由于今天呢是停止上班上课的，可以看到我们整条街上面几乎所有店家都没有什么营业。我们也找到其实有部分的比较辛苦的这些店员，就包含像是旁边这个超便利商店，以及旁边有这个三 C 卖场里面，目前还是这个少数有在营业的店家之一哦。但是呢，其实我们可以看到还没有登录。宜兰地区呢就已经陆陆续续传出灾情了。这个地方呢是在宜兰市里面的，他们在宜兰市的旧城东路一个友爱百货外面，其实外墙有稍微掉落一些瓷砖。他们在经过这一整夜的这个风在吹打之后呢，竟然是瓷砖是以片状的方式砸在这个路面上面，还碎了一地。不过所幸目前是没有传出有任何人员受伤的消息，而警方在接获通报之后也是立即赶往现场，将这个部分的道路来进行封闭，并且请业者赶快来进行处理，也提醒民众在经过这些路段的时候千万要特别小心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